人生没有失败，都只有成功。那个人不会是很成功的领导人。这最典型的就是蔡英文，失败你才会去重整各种能力，还有人际关系。我选了两次立委之后，第三次就没选上，后来就跑去上选总，也是在那个过程里面变成情报收集专家了。你现在问我任何事，我大概都可以在十秒里面给你答。之后又隔了十年才回来。如果没有那十年，我现在怎么可能做直播？跌下来你怎么重新站起来？首先你现在有意志决心啊，你如果没有意志决心，我什么告诉你也没办法。我觉得重要的是你要读够多的个案，多读传记，实际上比你苦的人多欸。比如说蔡正元实际上是很辛苦人生呢、欸，他读书断断续续的，那结果后来念到哈佛。你认为你失败了，比你失败的人多的是。一定要找到你的 patience， 这个是贾博士说的。当你有一种 patience 的时候，你有狂热，你就会发现每个学问都是通的。你一定要很认真，认真一定找得到。重点是你不能放弃。低潮哦，我跟你讲啊，人生没有失败，都只有成功的话，我发现那个人。不会是很成功的领导人，而且要是给你栽过一次，这最典型的就是蔡英文。嗯、蔡英文从未失败，所以他不有啦，他还是他哪有失败过？选总统失败好几次啊。他那个他还是党主席啊，他并没有跌到谷底啊。我们讲的是说你真的就直落地这样，啊，直落地，这个我失败，你才会去重整你的各种能力嘛。还有各种人际关系啊。可是他问的是，你要怎么有动力去重新开始盘整啊？你要怎么去面对动力？很多人下去就下去，就站在那边像一滩烂泥啦。没了，那个是因为你没有认真。这个怎么讲呢？这个不是动力啊，你总要重新寻求你站起来的模式啊。你有哪一次真的算是你人生可以算是数一数二？我跟你讲啊，我选了两次立委之后，第三次就没选上嘛。嗯，那我之后又隔了十年才回来立法院，那十年在干嘛？那你会认为是那一次第三次没选上是低潮，还是那十年？那十年我觉得我如果没有那十年，那是沉潜。我现在怎么可能做直播？嗯，你知道我的意思？那你那十年在干嘛？我就是我后来就因缘际会了，因为有人欣赏你嘛，对，就找你去，结果就跑去商学院教书。对啊，我本来是政治系的，对，那结果就阴错阳差变成商学院了，嗯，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，嗯，就是教那个文化的硕专班。那一开始他也是借重我们教政治，所以慢慢过来。一开始是教冲突与谈判啊，教谈判啦。谈判跟政治还是有关嘛，嗯，啊，可是因为人家是商学院嘛，对，啊，所以你用的 case 总不能都用政治吧，对，所以你就开始努力整理企业的个案了，嗯，啊，就这样就开始知道很多其他的事情。那段期间会大量阅读，大量接触，对啊，就是在教书啊，然后不排除任何的讯息资讯，也是在那个过程里面变成那个。情报收集专家啦，就谷歌专家啦，我跟你讲，你现在问我任何事哦，我大概都可以在十秒里面给你答案。我以前其实没有那么多新闻呐，说实在，嗯，大概就酒驾嘛。酒驾是很后来的2016了。我那个我酒驾之后，我到现在没有开过车。对啊，你车还在吗？卖呢。我家本来有两部车啦，现在只有我老婆在开车，就是。我就再也不开车了。你看这种，为什么要做这么绝呢？不，这个就凸显出这个人的意志决心。所以我说，刚刚那个朋友在问说：“啊，你跌下来，你怎么重新站起来？”对啊，这首先你现在有意志决心啊。你如果没有意志决心，我怎么告诉你也没办法、啊。我觉得重要的是你要读够多的个案，可是一般的民众读通则没用。你要去读那个，所以为什么人家会叫你读成功的故事？就每个人的那个转折的过程都不一样嘛。事实上，比你苦的人多嘞、欸。比如说蔡正元事实上是很辛苦的人生嘞、欸。蔡正元他读书断断续续的，你知道吗？那结果后来念到哈佛，对啊，后来又到花旗银行，对不对？
所以我觉得台湾其实比，就是你认为你失败了，比你失败的人多的是啊。可是重点是你不能放弃啊。而且你当下可能还没有办法意识到，你说不出来，你学这个，它日后会对你产生什么效果？不知道。可是你不能放弃，对。所以我才跟你讲说，意志决心是最重要。贾伯斯讲过一句名言啊，他说你一定要隐隐约约看到一个光。可是我觉得多数人是看不到那个光的。不是，那个是 feel， 不是看到，是 feel。对啊，我说多数人他不是那个不，你如果感受不到，表示你对自己不够了解。你没有认真了解你自己。你懂我意思。事实上我跟你讲，一个东西你会有感觉啊，不是看到。你一开始是看不到的啦，你怎么会看到？因为看到是知识的问题， feel 是直觉的问题，你知道吧？懂。你直觉要对啦，就是你要直觉要觉得这个东西就是真的，就是你热爱的东西。当你有一种 patience 的时候啊，有对热情，知道某件事情有狂热的时候，求知欲，你就会发现每个学问都是通的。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。那你知道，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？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